国泰真英雄训练营 Day 2将台打球场打造成棒球游乐园，专业跟趣味的训练双管齐下，让学员们能更快速吸收。营长陈伟英也亲自下场接受任何挑战，更夸奖今年这一批非甲组的大学球员超放得开。觉得大家感觉起来比较开心吧，因为比较不会像之前的可能因为高中生的原因，可能就是会比较拘束一点，那可能也是还在高中时期，可能就是也比较懂得怎么去发问这些问题，可是今年感觉就是大家都是蛮放得开的，那这样子感觉就是办这样子的棒球营，自己也感觉就是比较有意义一点的，因为就是刚好有一种推广吧，那因为毕竟比较没有去限制说什么年龄才能打球这样子。不过说到放得开，英仔钦点的助教团才是一年比一年欢乐，就连访问时都敢在背后交头接耳打闹嬉笑，这样对吗？我觉得两边已经都离到两边去了，怎么会欢乐呢？他们一年比一年的不会啊，我只有微中而已吧。从第一年开始他就只有忤逆而已，他从来没有想要顺着我的意思。对啊，所以没办法，习惯就好，习惯就好。要我怎么做我就怎么做，姿势我有什么姿势，就我尽量配合。他的训练费用是参与的费用全部全数捐出来了，他这一次已经算是义工了。对，他这是义工，我们不要再为难他了。迈入第五年的陈伟英训练营首度前进校园，还邀请一群不老棒球斗士一同验收成果，开心抛锚宣告结业。当然也没忘记一路走来支持台湾英雄的粉丝们，透过座谈会的方式与大家近距离接触，分享棒球生涯的点点滴滴，为今年活动画下完美句点。 RTV 新闻采访报道。